原始点调理气喘、咳嗽、尿频、尿急等症状案例。缘起：我叫李桂丽，男，今年80岁，来自广西玉林。我在2016年开始右手臂无力，抬不起来，就去当地镇医院检查，结论是脑血管堵塞，住院治疗7天没改善就出院，然后用中医土方草药来热敷，开始有效果，手臂有些灵活，但很快就没效果，以为年龄大了，就没有另外治疗。我退休后气喘到现在有20年，平时说话坐着气喘会好些，做事运动就特别喘。因家里亲戚在佛山原始点调理好身体，推荐我到佛山原始点调理。来中心时的症状如下：一、气喘20年，说话坐着气喘会稍微好点，但做事或运动时就特别喘。二、膝关节僵硬，不能完全下蹲。三、高血压有3年，口服西药1天1粒1次，已吃了3年。四、咳嗽有2年，经常性发作，白天夜晚都有。五、夜尿多，约小时1次，睡眠质量差，表浅不深沉。六、大便每天2到3次，不成形稀烂。七、小便尿频尿急10年。八、体力差，爬斜坡一趟就累喘，走平路好一些。九、脚底中部麻，一天到晚都麻。原始点调理过程：原始点调理第7天，气喘和右手无力改善30%，右手以前不能独立吃饭，现在可以独立进行。咳嗽改善70%，大便已恢复正常，小便改善70%，睡眠质量改善50%。原始点调理第16天，睡眠质量已改善，夜间能睡7小时，午睡2小时，夜尿是1到3次，以前是每小时1次。原始点调理第25天，右手无力及灵活度改善50%，双膝关节僵硬下蹲改善50%，气喘和咳嗽已完全改善，睡眠质量已恢复正常，夜尿1次，大便正常，1天1次，高血压的药来中心调理就停了，没有任何不适，体力有提升，早上运动1个多小时不觉得累。原始点调理细节：一、按推，每天1次。二、内热源，每天用50克干姜片熬煮浓姜汤喝。三、外热源，每天用红豆温敷3小时以上。四、运动，早上运动1小时，壮背、起蹲、走路，下午散步、拉筋约1小时。五、作息，早睡早起，21点半入睡，早上5点半起床。原始点调理改善情况：一、气喘已完全改善。二、双膝关节下蹲改善50%。三、高血压已停药，无任何不适。四、咳嗽已完全改善。五、睡眠已完全改善。六、右手改善50%。七、尿频尿急已完全改善。八、早上运动1个多小时不觉得累。九、脚底中部麻暂无改善。调理心得：我以前在家时，右手不能拿东西吃饭，咳嗽痰多，做事或运动的时候特别气喘，只有坐着休息时才会好点。每晚差不多隔1个小时就要小便1次，每晚休息不好，特别难受。中西医都调理过，没什么效果。直到今年4月份，亲戚在佛山原始点中心调理康复，推荐我和家人也来佛山原始点调理。义工建议我每天要温敷、喝姜汤，学习原始点理念，根据自己的体力循序渐进的增加运动量等，我都尽力配合。经过20多天的调理，睡眠质量好了，晚上能睡7小时，中午可以睡2小时，尿频尿急已完全改善，精神好了很多。右手能拿东西吃了，气喘也没有了，膝盖可以蹲下去好很多。在这里调理好身体，我很开心。感恩张昭汉医师研发了原始点，感恩田老师的大爱，感恩义工们的辛苦付出。我爸叫李桂丽，今年80岁，广西玉林人，气喘有20年了，平时说话就那喘气，做事运动特别喘。2010年右手无力，
抬不起，去医院检查，脑血管堵塞，用西医、中医治疗效果都不佳，多痰咳嗽2年多，经常性发作，高血压有3年，每天都吃药，睡眠也不好，因为夜尿多，晚上几乎每个小时都要上1次厕所，尿频，尿急有10年了，双膝盖硬，不能完全下蹲，总之身上毛病很多。我爸很有福气，家里的亲戚在佛山原始点调理好身体，就推荐我来佛山原始点公益中心调理，每天按推1次，运动，喝健康温敷。我爸比较听老师的话，所以调理了25天，除了手臂无力抬不起，双膝盖不能完全往下蹲，这2样改善50%，其他的完全改善。爸爸80岁了，还能遇到这么好的方法来调理身体，我们很开心。感谢张超汉医师研发了原始点，感恩田老师的大爱，感恩义工们的辛苦付出。